知道什么是睡眠呼吸中止症吗？你知道怎么检测自己睡着的时候有没有暂停呼吸呢？啊，睡着了怎么知道？那你一定要接下去看了。关主播什么事？关主播什么事？不关我的事，是关我们的事。忙碌了一整天，回到家终于可以洗个澡，舒舒服服的躺在床上睡觉了。可是睡着了以后，你或者你身边的人却开始打呼、打鼻鼾。请问这是你每一天的生活写照吗？如果是的话，那你就要小心注意了，因为如果长期睡觉打呼，这可能是睡眠呼吸中止症，甚至是睡死、心脏病、中风的前兆哦。好啦，先不要吓大家。当然，在绝大部分的情况之下，打呼是不成问题的。可是人为什么会打呼呢？简单来说，是睡觉的时候，人体肌肉放松，舌头往后掉，然后呼吸，空气经过咽喉两边放松的肌肉就会震动发出声音，此曰打呼。那为什么有的人会打呼，有的人却不会呢？其实有很多原因，其中一个最重要的原因就是可能他太胖了，过重，因为脂肪太多，肌肉受到挤压就会造成阻塞而打呼。另外，喝酒呢也会让呼吸道和肌肉放松，引起打呼。从面相上来说，那些鼻子的天生结构不同，比如说他可能有鼻中隔弯曲倾向的人，也就是鼻子中间隔膜可能是偏向一边的人呢，因为气流阻碍通过，他可能就会容易打呼了。而且研究也证明了，下巴比较小的人比较容易打呼，甚至呢有睡眠呼吸中止症的倾向。照理来说，只要不是太频密的发生，其实打呼也算是正常的。那什么情况下打呼是一件可怕而又危险的事情呢？根据耳鼻喉专科医生的说法是，当你在睡觉的时候，呼吸暂停超过10秒，而1个小时里面发生了5次或以上，那你就要小心要找医生看了，因为你可能有睡眠呼吸中止症啊。讲到这里，你一定会想说，我既然都已经睡着了，我怎么知道我睡觉的时候有没有呼吸暂停呢？那这个时候我们就要来赞叹一下人体的奥妙了。原来当我们在睡觉的时候，如果出现呼吸中止的情况或者呼吸暂停的情况呢，我们大脑会立刻发出警告，让你惊醒。换句话也就是说，如果你睡觉的时候一直出现惊醒、突然间醒来、大口呼吸的情况，那你就要小心了。另外，如果说睡眠中止或者是呼吸中止的情况一直在打扰你正常的睡眠的话，也会让你在白天的时候特别累、特别想睡，注意力不集中，以及会头痛。其实很多人都很容易忽视或者轻视睡眠呼吸中止症，因为他可能会觉得这个病症并没有造成我身体的不舒服或者疼痛，所以呢就不去理会。可是你知道吗？如果不治疗的话，睡眠呼吸中止症可能也会增加你患上心脏病、中风、血管阻塞、糖尿病等等疾病的风险，甚至呢它也会造成你发生车祸或者是意外的几率大大增加。单单是在雪隆，根据统计，就有高达44%的巴士司机患有睡眠呼吸中止症，而他们发生车祸的几率是正常人的7倍啊！想要改善打呼、减肥、戒烟戒酒是最直接有效的方法，而睡觉的枕头呢，其实也很关键，尽量选那些高度刚刚好、中等偏硬的枕头最好。太高的枕头会挤压到气道，太低的枕头头部会过分的向后倒，太软的枕头不够支撑颈部。而睡姿方面，不管是要预防打呼，还是要预防睡眠呼吸中止症，最好的睡姿就是侧躺。那些有打呼的朋友，不妨回去试试看哦。关主播什么事？原来睡死真的不是一句玩笑话哎！如果你经常夜不安眠的话，这里提醒你要记得找医生去检查咯。